大家好，我是贝菲特露营帐篷厂的老板，这里是生产线实景拍摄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厂实地参观。我们可以生产各种类型的露营帐篷，定制化设计都可以进行生产。单人、多人、隧道帐篷、大型家庭帐篷都可以进行生产，定制化设计都没有任何问题。我们是500个起订，贸易方式的话呢，可以走 FOB、EXW 都可以。然后具体的话，请在简介中找到 WhatsApp 联系我们，我们会给您发一份我们的产品目录供您选择参观。欢迎在简介中找到 WhatsApp 联系我们。